小主人又一撅一撅地爬向了德福。啊，小家伙，你又来了！嘿嘿，德福，让我撸2下。我怕你妈揍我，我还是躲你远点吧。小主人立马掉头跟上了福。德福，你别走啊！快，咱俩假装看不到他。完蛋，还是过来了。小主人兴奋地跟在德福屁股后头。德福，等等我呀！妈，能不能管管你的娃？又逮到你了。德福的尾巴扫得小主人睁不开眼，他还乐滋滋的。德福，快让我摸摸你。好吧，给你摸一下。还没摸够。这下我躲起来就看不到我了吧？